以每年要年审的，等于是，就好比中国当加入世贸总协定之前，每年要有一个贸易最后会待遇评估。是，如果一旦没有，那香港输美的东西，那就要加征关税，那会直接摧毁了这个美元和港币之间的 linking system 嘛，这个联系汇率都不保了。嗯，因为如果没有这个最优惠贸易条例的话，那对香港这个专科贸易中心是彻底摧毁。那没有专科贸易中的基础，那金融中心自然就不复存在。嗯，那难以想象。可能就得意的是温哥华的地产经纪人了。因为昨天我开车的时候开玩笑，他们说：“哎呀，至少加拿大在香港的那多少万，11万还多少万？”是说啊，说啊，四十万，那一回来这不得了。是说，那我担心这个省政府各市政府的地税收到手软了，对吧？那把我没有控制税了，因为就不控制不够用了嘛，对吧？这是一个强行症，那是笑话了。因为是毕竟，那么对我们做生意来讲，那加拿大生意机会跟香港不能比的，那个数量级的，在这里有什么生意好做，是吧？这是我确实不愿意看到，你港币一旦跟美元脱钩的话，直接也会把人民币比工资往下拉，那这是动摇我们整个，因为特朗普很坏啊，逼着中国说你不能操纵，人为人民币贬低啊，那么这也是影响，那叫我把我放在火上烤了，要不然我这你这股东他拖过去，那你叫我怎么办？就逼着我中方要完全低头在 G20 会议之前，所以这十点马上上风险的，那太敏感是不是？因为 G20 本身，川普还能被高调的，对吧？极限施压，你需要跟我谈，你不来谈我马上加税，来谈不拢我也加税，这种情况下，香港出这个事情真的是，我们如果站在北京当局角度上是不愿意香港事情闹大的，对吧？所以那个召集人还知道，他首先陈先生说的对，就是承认错误是没有顾及到老百姓反弹这么力度大，但是记者穷追不放了，那么多人上街了，你还没有顾及到，已经给你看了，对不对？说明啊。事情没有那么简单，不是说我我背个锅，我出锅了，我来承担，然后引导他是不是该辞职问题，这都不重要，重要的就是我们在整个一盘棋上，就像我们两个常委说了都要停了，汪洋跟韩正说了，汪洋是分管香港事务的政协主席嘛，对不对？那说明是大陆是最高当局是审慎决策团体是审慎评估过的，只不过他们不好意思找人出来说我们估错了，只能由下面。啊，港府的某一个人出来，哦，说我们估计错了，对吧？这个事情实际上是缓和处理，实际上是绝对是应该的啊。只不过，即转弯态度，那个特殊毕竟也是人啊，哪怕是个女生，从岁数我将要缓一缓，对吧？因为前两天我调子太高了嘛，对吧？再多人上街，我照样二度、三度啊，不能更改这个排期，这个事情就激化了，最后大家扬言要罢市罢工。所以香港作为一个。美丽的东方民族，我们是希望它维持继续繁荣，啊，跟祖国大陆一起，这个促成真正大中华经济圈的繁荣，尤其在目前内忧外患局面下，实际上根本不应该为某一个什么凶杀案、台湾的引渡闹成这么大事，真的不值得。但是历史进程的吊诡之处在于，很多出了意料的事情，往往就以不起眼的、本不该一发生的事情引发的，问题是什么？后续处置不当，那就是各级政府的翘板子。其实说实在，有些世界上的重大事件，我很认同你的说法，就是包括一次大战、二次大战，都是因为一个很小的事情，突然间就引发了，变成一个世界性的事。某一个极端分子开一枪，给那公子就给打死了，奥匈帝国的，对吧？是引起死掉几千万人，对，这是很恐怖的一个发展情况。不过当然，我相信，刚才几位都说的，就是香港现在的状态，如果发生混乱的话，对于。目前的这个所谓的中美关系和现在正在打的贸易战其实没有太大的帮助。欧议员，您的观感是这样？其实我非常同意王先生所讲的，就是说，香港其实应该把它的重点放到那个经济发展啊，为人民解决他们生活的问题。所以我认为，其实当初那个特区政府也确实是在解放区努力，所以什么大湾区啊，其实都是他有很多很好的发展计划。现在这个可能是他没有想象到的一个小事情，在他眼里面可能一个小事情是可以很快解决的问题，结果现在弄得这么严重，又反过头来对整个香港的未来发展产生重大影响。其实我最担心的是什么？现在100万人上街以后，又是一个记录，你退不回去，就留下个记录，曾经有100万人上街去反对你整个政策。好，你下一波再有一个。那个差错的话，当群众的心里就说我要超过100万了，以前是50万，好，其实上街的这个目标说我要超过那个
像沙田的时候我跳过了，好，先挣一百万，以后有什么风吹草动，目标是跳过一百万，那这个影响是很大的。我们要是把那个香港的问题放到一个更广阔的一个地图去看的话，其实香港它有个特殊的历史因素，也有一个特殊的作用。从新中国成立以后，它也有产生个很重要的那个对中国一个贡献。其实真的没有理由，我相信中央政府也好，特区也好，其实没有理由想香港活不下去，管不下去。但是现在就是弄成这样的结果，其实就是好像下围棋一样，你总要留一些眼，那你总是活的棋。但是现在好像这盘棋越下越死，其实也都赌了。所以我是非常担心这样下去香港到底怎么办啊。你做一个国际都市，现在全球都盯着你，而且你搞得这么难看，你怎么办？那么